萤火部落泰坦烽火台进化了。许会消者说，它有没有挡风板？在风大的时候呢，能够增加的烧烤效率，增加燃烧效率。或者有人问说，它如果选购它的防火毯，现在我这次呢全部都给你，所以我们做一个全钛实洗处理的一个超薄、超轻量的一个防风板，但同时它底下呢留了进材口，方便你来做进材，让你料理的时候呢，就算你今天放满了锅，底下还是可以调整柴火，控制火力大小。接下来所有的薄的烽火台都无法解决隔热的问题，所以呢，我们做一个水盆式的防火毯。你只要烽火放上去，整盆水倒下去，这边整盆水可以帮你做降温。不管你上面火烧太旺，你的灰烬掉下去，你都不用担心底下的草会受伤。这次的烽火台终于进化成完成体。首先